下来呢，我们很高兴可以邀请到的是 QuickLogic Customer Solution Architect Edward Lien 为我们带来的演说是 Display Solutions for the Mobile Consumer Electronic Market。让我们掌声欢迎 Edward Lien。Hello， 大家好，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是。Edward Lien，其实我是台湾人，所以我不知道为什么上面只有我写英文名字。我的名字叫连文贤。那我现在就职于 QuickLogic， 是一家外商公司，在美国。我现在的职位是 Customer 的 Solution Architect。那简单来说，就是帮客户去建议 propose 一些客户适当的一些 solution。OK， 那很高兴大家参加今天这个。Forum， 那我今天要介绍的主要的东西是跟显示有关系，所以title 是 Display 的 Solution， 但是主要是 for mobile 的这个 consumer 的 market。那如果各位有问题可以随时发问，然后我们外面也有 demo 的东西可以看。那我先介绍一下我们公司的，因为可能很多人没有听过，我们公司worldwide 大概只有不到100个人。那 headquarters 是在Silicon Valley， 那我们是 fabulous 的 semicon 的 company。那我们主要的一个产品的概念是叫做 customer specific 的 standard products， 我们简称 CSSP。这个概念就是说客户提供他所需要的 feature， 然后我们帮客户去定制一个产品。那定制好对客户来说，它是一个标准品。就是相当于是一般的 ASIC， OK。那另外就是我们 focus 在的 market 主要就是在一些 leading edge 的 mobile consumer， 还有 enterprise 啊 security 这一块。OK， 那这一章我主要想再进一步介绍一下我们 focus 的一些 market。我们公司主要有两大的产品线。一个是属于 display 相关的，也就是今天要讲的重点。那我们在 display 这一块的话，主要 focus 的 market 就是在smartphone、tablet， 还有 pico projector 这三个东西。那另外的一个次要的市场是在这种车内的娱乐系统，还有数位的这种广告看板，就是有关显示的这一块。那另外我们有一大类的产品线是叫 Smart Connectivity， 那主要也是 focus 在 smartphone tablet， 还有就是 mobile 的 enterprise， 像一些industrial 的 PDA 啦，然后另外的一个次要的市场是在 security， 还有就是一般的 data car machine to machine 这一类的产品。那Smart Connectivity 它简单的一句话就是说，客户他需要什么样的 feature， 比如说他的 CPU， 有缺一些 interface， 我们可以帮你做一些 customized bridge， 所以我们称为 smart connectivity 的 solution。OK， 那我们来探讨一下，在一个 mobile 的产品里面，它的 system 是长什么样子。当然，主要它需要一个 application processor 嘛，对不对？不管你是 Qualcomm、NVIDIA 还是 MTK 都一样。OK， 那我们家能够提供的 solution 就在于，第一个就是 display。那 display 这一块的话，我们有提供不同的 interface， 比如说 RGB、MIPI、LVDS 这一类的转换，然后还有一些比较特别的，去 enhance image quality 的这样的 algorithm， 也都是 hardcode 在 chip 里面。那这一块是跟 display 相关的。那另外左边这一块的话就是 I/O， 其实就是我刚提到的 connectivity， 就是不同 interface 这种 solution。那包含比如说camera 啦，还有 audio codec、keypad 啊，还有一些 USB SDIO， 主要就是 focus 在 mobile 这一块。那另外就是可以 support 不同的 memory standard， 比如说USB 的flash drive 啊 ，eMMC 啊，甚至 SDXC 的 SD3.0 的这种，我们都有 support。然后再来就是可以
让你去连接到不同的 wireless 的这样的interface， 比如说透过 USB 啊，或是 SDIO， 甚至连 Qualcomm 的 EBI2 这种 external 的 memory bus， 可以让你去连接不同的 modem， 可以 support 不同的就是不同的这种传输模式。所以这一些主要就是我们公司可以提供的 solution 在 mobile 这一块，就是不管你是 smartphone 或是 tablet 都一样。那当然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说，我们不只提供 customized 的 chip， 我们还提供 driver， 所以我们可以 support 不同的 OS， 比如说 Linux、Android， 甚至 Windows 都可以。所以我们是一个算是 turnkey 的 solution 的 provider。OK， 那我们今天的重点就是在于显示这一块嘛。那我们来探讨一下，就是说在 mobile 的 display 这一块啊，我们现在 design 所遇到的 challenge， 我相信这在座应该有一些 engineer， 那你们应该会常常碰到这两大问题。第一个就是我的 CPU 跟我的 display interface 是不一样的，比如说我 CPU 只 support RGB 或是 MIPI， 对不对？但是我的 panel 是MIPI 或者是 LVDS， 他们两个不 match， 那这个是其中的一个大的问题。那另外一个就是 power consumption， 因为 mobile 大家都必须要把电池寿命做得越长越好嘛，尤其Apple 的产品出来有一个 informal 的 benchmark， 就是一定要10个小时嘛，但是很多人没办法做到10个小时，所以我想这两个主要的 challenge 是我们在 mobile display 这边所看到的问题。OK， 那我们先来深入的探讨第一个问题。就我刚提到，就是说我们目前看到在 mobile display 这一块啊，最 popular 的 interface 应该就是 MIPI、RGB 还有 LVDS， 对不对？那但是很长时间就是CPU 跟 display 他们的界面是没办法 match 的。那尤其在有一个研究的机构，他有发现，就是说，其实，在 CPU 跟 display 不 match 的这种 case 啊，大概全球有超过60 million 的 smartphone， 就是量产的 smartphone， 它是 CPU 跟 display 是没有 match 的。所以你可以看到，这种 bridge 的需求其实是非常大的。因为 display 可能永远没办法跟得上 CPU， 或者是 CPU 没办法跟得上 display。OK， 那我们的 solution 怎么样去解决这个问题？当然很简单，我们就是有一个 display 的 bridging device， 左边上面那个黑色那一块就是我们叫 BX bridge BX。那这个 device 很简单，就是它帮你做这种不同界面的转换。你可以看到下面那一半。左边是 CPU 出来的界面，我们可以 support 的就是 MIPI， 不管你是两个 LAN 或四个 LAN， 还有 RGB。那中间那个就是我们的 bridge device， 那右边那个就 display 嘛。那 display 我们可以 support 的就是除了 RGB、MIPI， 还有 LVDS， 就是 for tablet。那有另外一个比较有趣的，就是说我们的 display 这边的界面可以 support dual out。那 dual out 就是 MIPI 跟 RGB 可以同时输出，那这一类的产品可以用在比如说 Pico Projector built-in 的这种 smartphone， 像 Samsung 的 Beam 啊这种 smartphone， 它是 Pico 跟 display 要同时输出的这种应用。那除了左上角这个 display bridging 的 device 以外，我们有另外一个就是除了 bridge function， 我们还内建了一个特别的 algorithm， 它可以做到power saving 跟enhance 你的 image quality。那这一块的话，因为是视觉感受的这种产品，所以你待会可以到外面看一下 demo， 应该会比较有感觉。因为这种东西可能用 slide 很难解释。那另外就是说，我们刚提到 bridge 这种 function， 有一个 case 可以让大家参考一下。比如说我们现在遇到的很多的客户，他选用这种 720p HD 的 panel 在 smartphone 里面，那大部分都是 MIPI 4 四个 LAN。 那当然
理论上 MIPI 2两个 LAN 就可以 support 720p， 但是可能因为良率的关系，所以它一个 LAN 没办法 run 到那么高的 bitrate， 所以一般的在市场上大部分都是四个 LAN 的 MIPI for 720p， 但是很多这种比较中低阶的 CPU， 它可能只能 support RGB 或者是 MIPI 2， 它没办法 support 到 MIPI 4， 因为 MIPI 4理论上就可以到 Full HD 嘛。那这种情况下的话，它就可以利用我们的 solution 帮它做 bridge 的转换。比如说 CPU 这边是 MIPI 两个 LAN 嘛，然后 display 是四个 LAN， 或者是它可以 CPU 这边出来是 RGB， 然后我们帮它转成 MIPI 4。所以这是其中的一个 case。那这个 case 在目前我们公司就是应该算是最多客户的需求，因为现在在smartphone 就是中低阶的 smartphone， 尤其在对岸，大部分的 case 都是他们现在都要走到 720p。那 720p 的 case 就是他们有很大的需求，就是在这一块。OK， 那刚讲到的就是第一个 challenge 就是 bridge。就是 interface 不一样嘛。那第二个 challenge 就是 power consumption。那我们知道现在就是手机越做越大嘛，但是很怪的就是 tablet 越做越小。但是不管怎么样，就是 display 它是最耗电的，在你的系统里面。第二个就是现在就是这种 modem 的标准越来越高，越来越快，那它当然也很 power hungry。第三个就是你的 CPU，CPU 现在从 dual core 走到 quad core。然后我前阵子有听到我们国内的那一家已经做到八个 core， 所以很快。但是这些东西都很耗电嘛。那我们来分析一下，在一个 mobile system 里面最耗电的是什么？就是 display， 大概占了50%。OK， 那另外一个就是30%，大概是你的 CPU， 你的 AP。另外的剩下的20%，大概就是你的 OS， 比如说 Android， 还有一些其他的 component， 像 WiFi module 啦、Bluetooth 这些东西，所以加起来大概就是你的整个系统100%。所以我们应该很清楚可以看到，如果你要降低你的功耗，当然是从最大的下手嘛，比较有效率，就是50%那一块。但是我们都知道，就是 display 是最耗电，我们也想降，把它的功耗降下来。但是前提就是说，你如果要把 backlight 降下来，你的视觉效果就会变差嘛。如果你为了要把你的手机或是 tablet 看清楚，一般我们做法就是把背光往上调，但往上调你看得清楚，可是你可能一下就没电了。那我们怎么来解决这样的问题？所以我们举个例子，在一般正常的背光底下，你可以看到荧幕上这个大概你的 image quality 是长这个样子。这个是在一般的环境光，比如说在室内办公室里面。那我为了要让它看得清楚，因为可能左边那个你觉得不是很清楚，我如果为了要让它看清楚，我就把背光往上调嘛。但你可以看到我把背光调到最大，我的那个 battery life 可能很快就没有电了。这就是我刚刚提到的，就是背光跟就是 display 跟这个视觉效果，它是一个杠杆。然后如果在外面就是很亮的大太阳底下的环境的时候，你甚至如果你的背光还是调在一般的这种 level， 比如说60%、80%，你可能是看到一片黑色的，因为它会反光嘛。然后如果你把背光往上调，调到最大，一般是100%，你的荧幕大概也只能稍微看到有东西在那里，基本上是没办法看到很清楚嘛。而且这时候你的那个电池寿命可能一下就没电了。那这样子对我们这种比如说 system designer 来说，怎么样去 balance power saving 跟 viewing experience， 我觉得这个是蛮重要的一点。所以我们举个例子，就是这个目前看到的这个图是在没有加上我们 Visual Enhancement 这个 engine 的 algorithm 的之前你看到的效果。那上面那个就是一样是在一般的环境，下面那个是在大太阳底下。那如果在一般的环境底下加上我们这个 Visual Enhancement 的 engine 的话，
你可以看到它的 image quality enhance 非常多，可以让你看得更清楚。然后下面这个在大太阳底下，基本上它可以让你看到跟大概室内的时候是差不多的 quality， 虽然不能说是已经非常棒，就是跟这种室内的一样，因为毕竟它是有光害嘛，大太阳照下去的时候你基本上是很难看得到东西，那我们还是可以 enhance 它，让你看到就是说至少可以接受的一个 quality。 那我还是要提醒一下，就是因为这个 demo 的话可能看我们的 demo kit 会比较实际一点，因为 slide 毕竟比较难表达这个意思。那刚刚提到的是视觉的增强，对不对？那你会想说，那我如果用了这个晶片，我 enhance 的这个 image quality， 但是我的晶片还是要耗电嘛，对不对？但是你会想，如果我们 enhance 的这个 image quality， 你原本的背光，比如说我是设在 80% 好了。如果我 enhance 的那个 image quality， 我可以让你把背光从 80% 降到比如说 50% 或是 40%， 那这个前提是它的 image quality 会比你刚刚那个还要好，我至少是一样的，就是不能变差，这样的话才有意思嘛。所以我们来看一下，除了就是因为用了这个 visual enhancement 这个 engine， 所以我们可以让你去达到省电的这个效果，它是怎么做的？就是比如说，我现在举个例子，这个 table 是我们跟客户 co-work 出来，然后客户确认的这个 power number， 所以我们举这个例子，第一这个 example， 它是一个7寸的 tablet， 那 90% 是它原本就是没有打开我功能，没有打开我们家这个 function 之前，它的背光是设在 90%， 那它的 system 的 total power 是 2.42 瓦。就是它这个 tablet 7寸的，那如果我把我的 visual enhancement 功能打开来的时候，因为 image quality 变好了嘛，所以我的背光就不需要设在 90%， 那我就可以把背光一直降到 30%， 那这是客户认定，他认为降到 30% 的时候，这个时候的 image quality 跟原本 90% 但是没有用我们 V 的这个function的时候quality 是接近，就是非常接近，是一样的。那这个前提 ,30% 的背光整个系统已经down到大概 1.42 瓦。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总共前后差了一瓦。那一瓦相当于是原本 2.42 瓦的 41%。所以说我们可以帮你在系统那一端用了这个 visual enhancement 之后，让你把背光降下来，然后达到省电，最多可以省到 41%。 这个 41% 是对系统来说，不是背光哦。如果是背光的话是 60% 嘛，就是90降到30，对不对？所以 41% 这一个数值怎么跟就是 OEM 或是客户有关？我举个例子，比如说你原本的video 的 playback 你只能做到8个小时，你如果8个小时乘上 1.4 嘛，大概就是10个小时、11个小时，所以是这个概念。OK， 那另外就是我们有就是比较新的 DPO 的意思是 Digital Power Optimizer， 就是去动态帮你调整背光。那这个的话还可以再省额外的 10%。其实有一些Display 的 driver IC 或者是现在比较高阶的 CPU， 它有 integrate 一些叫 CABC 的 algorithm。 那种 CABC 的 algorithm 它其实只有去侦测你的影像内容，然后去帮你动态调整背光，但是它的省电效果有限，因为第一个它没办法去改变你的 pixel data， 那我们这个 algorithm 它是有改变你的影像资料的内容。第二个就是即使它可以改变那个 data， 它也只能做到 global， 也就是说你要enhance 每一个 pixel 的话，那个 tone curve 是长得一样的。那我们的做法是可以做到 local， 也就是每一个 pixel 它的 gamma curve 是不一样的，所以你就可以把背光调得更低，来达到更省电的效果。
OK， 所以我大概 summary 一下我们今天提到的这个 solution， 就是 Visual Enhancement Engine， 还有 Display Power Optimizer， 这两个东西是在同一个晶片里面。那 Visual Enhancement Engine 这个东西主要就是它提供了一个视觉效果的增强，不管你在什么环境底下，一本是在大太阳下。那对 OEM 来说好处是什么？就是我可以提供更好的 user experience 嘛，就因为我让 image quality 变好了。那另外就是我们可以把它 promote 成就是 OEM 它自己 unique 的 technology。那第三个就是我可以 improve 这样的image quality 在不同的 display 上，一本是 MOLED， 我们都可以看到它改善的效果。那对 user 来说就更清楚嘛，就是我可以看得更，就是视觉效果更好，然后我不需要再等，因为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经验，就是我拿着手机或者是一本相机，我在外面拍照片的时候，我每次拍了之后，因为有太阳嘛，所以我拍了之后我都要用手去遮那个 display， 我才能看得到说我到底拍的好不好。但是如果是这样的话，如果是用了我们这个 solution 的话，它可以对抗一些阳光，让你 image quality 变好，所以你即使没有用手去遮，你也可以看到你的拍出来的那个效果在 preview 的时候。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说的 不需要再等待，因为你可能要就是找一个暗的地方或者遮一下你才能看得到嘛。那 display 的 power optimizer 这个主要就是提供这个display power 的 reduction 嘛，因为我们前提是有这个 visual enhancement 这个 engine 去 enhance 那个 quality， 所以我才可以用 DPO 去把背光降下来。如果没有 V 的话，我当然不能只用 DPO 嘛，因为你如果就是把背光降下来而已，你的 quality 一定变差嘛，这个每个人都会做。所以对 OEM 来说 DPO 的好处就是我可以 extend 我的 battery life。 那第二个就是我可以反过来想，我电池本来很大颗嘛，我整个设计起来我的产品很重，我如果用了这个，因为我延长了电池寿命，我是不是可以把电池做得更小，这样我就可以省钱，就可以做得轻薄。所以这是另外一种想法。那对 user 来说，当然就是我可以有更长的这种电池寿命嘛，然后它是更 greener 的 device， 因为它比较省电。OK， 那我们最后来看一下，就是说我们家的这个 BX 或 VX，BX 的话就是只有 bridge， 那 VX 的话就是它 integrate bridge 以外，还有刚刚提到的这个 visual enhancement engine， 还有 DPO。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 target 的 market 在 bridge 这一块当然是属于比较中低阶的 smartphone， 就是说它可能只需要 bridge 来解决它的问题，但是如果是 V 的话 ，VX 的话，它当然是锁定比较中高阶的嘛，因为毕竟不是每一只手机都强调它的 image quality。那 function 的话，就是刚刚提到的，bridge BX 它只有解决这个 display path 的这样的问题。那 VX 的话，就是除了 bridge 以外，还有 viewing enhancement， 还有 power saving 这些好处。那Advantage 的话，就是目前我们的这个 Bridge 还有甚至 VX 的 solution 在市面上它的性价比应该算是比较高的。那它的 chip size 大概是 4.5×4.5， 就是应该还蛮适合在 smartphone 跟 tablet 的产品。那它本身的 Bridge 的 power consumption 也算是属于比较低的，跟其他的 Bridge 的 vendor 比起来。那我们可以一直 support 到 Full HD1920×1200。那当然 ，VX 那一块的话，就是提到的，除了 Bridge 以外，就是还可以 enhance image quality， 然后可以延长你的电池寿命。那刚讲的蛮多，就是我们家的好处嘛。那你们可能会想说，哎，那这个东西这么好，有没有人用过？有没有量产过？那这一张 slide 主要就是跟大家介绍一下目前我们量产的一些客户的产品。第一个就是 Kyocera，
日本的 smartphone maker Kyocera， 它用在 Qualcomm 的 platform。那因为它需要一个MDDI to RGB 的 bridge， 然后它也把 visual enhancement 的这个 function 给加进去，所以这是一个。另外一个，第二个就是韩国的第二大的 smartphone maker Pentek。这一支的话是五寸的一个手机，它的 resolution 是 YVGA， 这是 Android。那最后一个是我们台湾的 BenQ 做的一个十寸的 tablet， 不过这是比较早的，对，大概就这几个。那当然后续我们还有一些客户正在研发当中。OK， 所以最后就是。我想让大家记得，就是我们公司主要就是 focus 在 mobile market 这一块，那有显示的产品，那还有另外一块就是今天没有介绍到的，就是 connectivity 的东西。OK， 谢谢大家。我们非常谢谢 Edward 的精彩演说。